1月8号晚，第三届美国华人微春晚在圣盖博士大剧院热闹举行，也拉开了南加州华人社区庆祝新春佳节文艺演出的序幕。多族裔、草根性是当晚演出的最大特色。晚会现场还对世界杰出华人进行了表彰，中国驻洛杉矶侨务领事孙卫东、圣盖博士市长廖清河和蒙特利公园市前市长刘达强等政要参加了当晚的活动。当晚演出的节目包括了歌舞、京剧、越剧、书法和武术等表演形式。好莱坞歌星 Jason Molin 的歌舞，国际影视童星卡拉伯汉的演出，吴慎的书法养身，娜塔莎和白龙等的中国功夫，侨界人士有蒋友璜和薛浩虎的演唱，美国舞蹈大赛年度总冠军 Tina Zhang 的演出，以及旗袍秀等节目，尽显多族裔和草根性特色，精彩的节目博得了观众的热烈掌声。我们这次晚会的宗旨呢，就是促进华人在美国的凝聚力，加强华侨的这个信心，同时呢，也借助这个舞台呢，让更多的民间艺术家更好地展现自己的才华，从而走出国门，走向全世界。为表扬世界杰出华人对世界各地华人社会所做出的贡献，第三届微春晚现场还为杰出华裔人士颁发了世界杰出华人奖。奖项获得者均为各界的佼佼者，他们靠杰出的贡献而赢得非凡的成就。他们中既有杨二车纳姆和吴慎等艺术家，亦有刘青和蒋丽莎等活跃在社区的侨界人士，还有邵万红和张岩等企业家，美国华人微春晚活动的发起人和组织者周平、张亮和刀森等也受到了表彰。也感谢你们今天的热烈的来到场，为我们给我们这些这么多义工为微春晚付出的人加以肯定，然后我们也会陆陆续续一直一年一年的再接再厉。谢谢。微春晚设立世界杰出华人奖，是为了表彰全球华人对各地华人社会以及所在国家的贡献和影响，借此团队和鼓励更多华人参与社会公益事业，促进华人与世界各国人民的和谐发展与进步。我们谢谢所有的杰出华人在我们国内国外都有这一方面的贡献，今天是很好的一个时刻。记者介夫、张美、圣盖博士报道。